小朋友们好，我是图书馆的义工程老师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故事是《不做功课的小孩》，特别鸣谢林子传媒作家作品以及绘者允许我们使用此书来制作视频。不做功课的小孩，我是张光明，来自乐乐小学，我今年读五年级。我的嗜好是玩电脑游戏，常常玩到三更半夜。功课吗？我常常没把功课做完，所以一到学校就很忙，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就这样，我养成了不做功课的坏习惯。他是陈子豪，功课样样完成，成绩年年第一。我心想，模范生又怎么样？子豪，你的数学这么好，借我抄你的作业可以吗？为什么你不自己做功课？你是因为不会做吗？我愿意教你，放学后来图书馆。去，不去，去，不去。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在子豪的陪同下，我每天都完成功课。渐渐的，我改掉了不做功课的坏习惯，我也成为老师眼中的好学生。我终于明白了近朱者赤、近墨者黑的道理。谢谢你，陈子豪。不做功课的小孩，这本书给我们带来的寓意就是，如果一个模范生只是功课好、成绩棒，真的不怎样，如何引导其他学生向上向善才有意义。